2014年，名不见经传的80后华裔作家吴启诗力压村上春树、斯蒂芬金，以他的处女作《无声告白》夺得美国亚马逊年度最佳图书第一名。这是吴启诗耗时6年写成的第一部长篇小说。这本书之所以如此成功，也许是因为它让读者反思了两个问题：那么多为你好、爱你的背后，到底是真正的爱还是控制？是真的爱孩子这个独特的个体，还是在爱自己对他的期待？这本书正是让我们重新看见以爱之名的画地为牢、善意枷锁、所有人都没有察觉的慢性谋杀。小说的封面有这么一句话，曾让无数人泪目：我们终此一生，就是要摆脱他人的期待，找到真正的自己。什么是真正的自己？是有勇气对我就是这样子的接纳，我的闪光点、我的劣根性、我的成功和所犯的错误、我所有的与众不同。而什么是真正的爱？是爱他成为他自己，是给予他自由选择的权利。这里是他故事，喜欢就点个赞吧。